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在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美国大选剩下不到三个月，对战组合才终于确定。现任副总统贺锦丽接替总统拜登成为总统候选人之后，经过两个星期的挑选，终于宣布副手人选是明尼苏达州州长华兹。代表民主党的贺锦丽和华兹将会跟代表共和党的前总统川普和参议员范斯在大选中对决。这集来看看为什么贺锦丽会选择华兹作为搭档。退一步来说，副总统是谁？真的会影响总统选情吗？喜欢我们的国际新闻报道，记得订阅频道哦。And to his former high school football players, he was coach.华兹的背景不太像典型政治人物，现年60岁的他出生美国中部内布拉斯加州的乡村小镇，高中毕业之后呢，就加入国民兵，服役24年后退伍，转职成社会科老师，先后在内布拉斯加和明尼苏达州的中学任教，同时也当过学校的美式足球队教练，直到40出头他才投入政坛，参选明尼苏达第一选区的联邦众议员，而且第一次选举就获胜。这个选区属于乡村地区，在他当选之前连续12年都选出共和党籍的议员。华兹进入国会之后呢，连任六届众议员，在2018年挑战明尼苏达州州长，成功当选之后，又在2022年连任。那如今到了任期尾声，一举成为副总统候选人。The nation will know Coach Walt by another name, Vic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华兹大本营明尼苏达州并不是可能会左右选情的摇摆州，他在选前的全国知名度也不高，甚至比共和党的副手范斯还要低。为什么选他来当副手呢？首先在形象上，他跟贺锦丽相当互补，两人年龄只差一岁，但贺锦丽是印度与牙买加混血女性，大本营是在全美国自由派重镇加州的大城市旧金山，常年从事司法工作，给人都会精英的感觉。华兹则是白人男性，来自中西部乡村，洋溢着亲切、朴实、坦率的草根气息，加上国民兵、教师、校队教练这些履历，很容易就跟基层民众打成一片。Because he's the kind of person who makes people feel like they belong and then inspires them to dream big. And that's the kind of vice president he will be.第二个考量是华兹的温和自由派形象，在众议员任内，他主打退伍军人权益、农业、健保、乡村发展、教育等等比较贴近民生的议题，比较少牵扯到进步派的议题。而在州长任内，他想推动公共建设、免费学校营养午餐、扩大健保等等政策。由于当时两大党在州议会的席次只差一席，都没办法要强行通过，必须要跟共和党协商才能过关，而他往往都能找出一个双方都能接受的折中方案，让政策得以落实，避免政治僵局。在政治陷入两极化的美国，这样的跨党派合作经验可能会给担心贺锦丽太偏左派的中间选民多一点信任感。不过华兹在州长任内曾经惹出很大的争议，当时明尼苏达第一大城发生黑人乔治·弗洛伊德被警察以膝盖压制后颈导致窒息的事件，引爆黑人平权运动怒火，接连大概两个星期，极左跟极右示威者在街头抗争，并与市民发生冲突，导致公共秩序大乱，华兹拖延许久才决定出动国民兵维护秩序，保守派因此批评他放任左派暴民洗劫。Tim Walz is a person, again, who promoted rioters burning down the biggest city in his state. This is a guy who wants to give driver's licenses to illegal aliens. This is a radical human being who comes from the far left wing of the Democrat Party.跟共和党副总统候选人范斯相比，民主党选择华兹也有点互别苗头的意味。现年40岁的范斯相对年轻，出生俄亥俄州经济衰败的小镇上一个隔代教养的破碎家庭，但凭着个人努力进入名校耶鲁法学院，后来进入矽谷的投资公司打拼，最后自己成立投资公司当上老板，白手起家的经验堪称是美国梦的代表。另外他也写出畅销书《绝望者之歌》，回顾自己的成长背景，对于在全球化之下产业外移、经济衰退的美国中北部，所谓铁锈带，特别有感。当地许多原本在工厂上班的白人家庭陷入失业、贫困、家暴等问题，对社会感到无力。他对这群人的理解，不止让书本大卖，也成为川普阵营拉拢这几州选民的助力。
相较于退出选战的拜登，贺锦丽跟铁锈带的白人劳动阶级关系比较疏远。如今华兹的出现，让范斯不再是唯一出身铁锈带的候选人。华兹过去力挺工会，也懂中西部蓝领阶层困境。两人的从政经验呢，也差很大。范斯选上联邦参议员到现在只有一年半的时间，而华兹就是将近18年的老江湖。另外，在一些关键议题上，两人的立场也南辕北辙。例如堕胎，华兹不止力挺堕胎权，也因为自己的女儿就是试管婴儿，所以支持维护人工生育的管道。而范斯曾经说过希望全国限制堕胎，最近呢则是改口，跟川普一样表示交由各州自己决定。话又说回来，副总统是谁真的会影响大选结果吗？根据两位发表过副手政治学专书的美国政治学者说法，副手人选有差，但未必是外界想象中的那些作用。首先，大家都会觉得副手的大本营在哪里，应该就能帮总统拉抬当地的选情。但学者表示，这种地缘因素的假设并没有证据支持。总统候选人通常在副手大本营都会取得胜利，但通常是因为那个州本来就偏向他的阵营，而不是副手发挥拉抬的效果。事实上，两大党也通常不会从摇摆州找副手，包括这一次的范斯和华兹也都来自政党倾向明确的州。第二，副手的肤色、性别、宗教倾向可以帮总统拉近跟特定族群的距离。学者表示，这也是错误的假设。例如2008年跟奥巴马对决的共和党候选人麦坎找来阿拉斯加女州长培林搭档，但最终他获得的女性选票并没有比宣布副手之前要多。2020年拜登找来贺锦丽当副总统，结果对手川普在这一届大选拿到的女性选票还比上一届2016年更多，都证明副手的作用有限。两位学者表示，从过往大选来看，副手有没有足够的从政经验，还有如果有必要能不能顶上总统的位置，才是选民看的关键。同时，副手人选的好坏反映出总统的眼光和判断力。例如前面提到的前阿拉斯加州州长培林，就因为在选战期间多次失言，反而让外界对总统候选人麦坎产生疑虑。那如果从这些标准来看，从政经验比较不足的范斯有可能反而是不好的人选。那反过来说，民主党希望华兹宛如邻家阿北的形象，可以平衡贺锦丽的左派精英气息，可能也未必有用。甚至华兹当上州长之后比较倾向自由派的政策立场，也可能成为川普阵营的攻击目标。This is Tim Walz. He was a red district congressman for 12 years, governor, you know, brought people together. Versus, you know, he pushed through all of this progressive legislation. He increased the size of the state, you know, state spending by a significant margin over the last 2 years.总之，两位学者表示，副总统人选只是选民考量的众多因素之一，对于改变选战走向的影响力远不如总统候选人自己。接下来双方的选战策略恐怕还是会集中在进攻对面的总统候选人。综合各家的最新民调来看，贺锦丽目前暂时微幅领先，但幅度并不大，宣布副手人选之后也没有太大的变化。剩不到三个月就要投票，这场选战还有的打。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回见。上一届聊巴黎奥运划不划算的问题哦，有人留言说希望可以做一集俄罗斯为了抵制巴黎奥运自行举办世界友谊运动会的专辑。坦白说啦，可能没办法用一整集国际大风吹来谈世界友谊运动会，但或许等到真正举行的时候，会在国际之声看到。只能说有的时候体育和政治真的很难切割啦。2022年俄国全面入侵乌克兰之后，一直到现在俄罗斯和白俄罗斯的运动选手被撤销国际大型赛事参赛资格。那去年呢，俄国就宣布要在今年巴黎奥运同一年举行第一届世界友谊运动会，号称要花80亿卢布，大概29亿台币，邀请来自130多国的上万名选手参加27个类别的比赛，总奖金高达46亿卢布，大概17亿台币。那主办单位特别说是邀请运动员参赛，而不是邀请国家来参赛，甚至打算呢未来夏季、冬季各一场，都是每4年举办一次。听起来各位规格是真的跟奥运差不多。那主办单位
们是说，不是针对奥运，是要让俄国选手有出赛机会，还有创造新的国际运动合作形式。但国际奥会呢，还是很不满，发声明就呼吁各国选手抵制这个以政治为出发点，而且违反奥运宪章的运动会。但是呢，最终会有多少人参加，会不会只有小猫两三只，现在还不知道。因为本来预定今年9月举行的第一届世界友谊运动会，7月底宣布延后到至少2025年。那官方原因是刚参加奥运的选手来不及休息跟调整状态。那到底俄国是玩真的还是玩假的，到时候就知道喽。总之，如果你对今天的影片有任何想法，想听听看我们的意见，请用他们给你说这个 hashtag 来留言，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应。那今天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每个月一杯咖啡的钱就能加入会员，赞助我们做出好内容，还有会员专属影片可以看，大家不妨考虑一下。如果你觉得今天影片还不错，也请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就有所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内容喽。